给我讲中了。美国越来越糟糕了。这一轮就逮我了，我不知道 KLCI 今天是怎么样了 ，but 美国已经开始感觉到波动了，美国市场很糟糕了，然后中国也是现在反住买美国的债券，不要收了。所以讲做什么，拜登跟特朗普现在差不多一样的 pattern， 现在很明显的就看到了这个世界不知道要搞到什么世界出来了。美国昨天股票跌到900点，到 Dow Jones alright DJ 跌900点 OMG， 这个事情呢，我跟你讲只是刚刚才开始罢了。当然有很多人讲没有什么大问题啦，没有什么大问题啦，跌900点只 OK 啦 OK 啦，然后跌到900点又推回去700点，弄到中央银行不知道要做什么东西了。中国不要买美国债券，只有中国买美国的债券才可以讲，我们讲美国还可以再印钱。现在美国的债券开始给人家怀疑，到底这个债券还值不值得买。这样重点就是在哪里呢？中国不买，其他的国家现在也是在那边爬头，也不想买。政府讲我要卖债券，我要给这个利息，你的利息还是你收起来好了，我都不知道到底你的那个钱还有没有那个价值。这样子看法，你这样子印刷钱，我宁愿买进。如果讲你们不明白那个债券是怎么样买的，其实中国还是买免费的债券。Let's say for example， 美国人进去中国做生意。Let's say I'm American, I go to China to do business. So I go China, I do business, I bring $100 in China. I want to make $150 and I want to come back to US. My profit is $50. So if I go and make $50, I need to pay tax in China because I register my company in China doing China business. So China government have tax. So I go China, I make $50, tax 20%, I keep $10. So China government keep $10. China government do not change $10 to renminbi because China US dollar I keep as gold. So US suddenly one day need more money in US. So 他怎么样做？他卖债券，就是什么？嘿，世界，谁人要拿你们的钱来这一边，放一个定期存款，就是买债券其实讲是定期存款。你拿你的钱过来，我给你5%这么少，国家5%不一样。当你有1个 billion 5%放在那边，不是1个 billion 来买东西的。所以你们没有什么有钱的人，你们不会明白。当有钱的人他讲5%好，我绑住 temporary 绑住。中国他讲买5%好啊，美国的通货膨胀2% 3%，我买5%我还是赚所以他们是怎么样做？他们就拿债券，就是10年里面我还你5%5% very good deal。所以中国人讲买应抽一下反正我们都已经抽了他的 tax， 所以我拿 tax money US dollar 去买 US dollar， 你们明白我讲什么意思吗？所以其实美国人拿回他的美金回来罢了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当他拿回他的美金回来的时候，就是什么？美国拿一张纸这一张纸就是布谷迪嘎里嘛讲买债券，这个债券就是他欠中国的，一年他要还5%给中国，5%给中国，5%给中国，因为中国拿美金过来跟他买债券，所以讲中国没有拿人民币，他拿美金，所以讲做什么很多人很喜欢跟美国做生意，因为做什么？他卖债券钱还又拿回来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现在中国他讲什么？债券我不要，我要拿你的美金跟你买金 I want your gold， 你明白这什么意思吗？ So US rather than me buying your security I don't want I want gold。 中国就拿他的我们叫做美金，他拿美金去买什么 gold。 come 从在这一边现在什么事情发生？你还要用这招卖债务给我？ No I don't want to buy anymore. Enough. 美国讲，喂 brother， 不可以这样子嘞 brother， 你明明以前很 support 我的brother， 现在你不买你中国不买苏联又不买，就是我们叫俄罗斯是 Russia 又不买，中国你又不买，其他的国家
你也不要买，他妈的，这样你们想怎么样哦？现在你不杀不老大是吗？老大现在啊要卖债券你不买啊，不爽啊，要打架，来啊，要打啊！我啊，拜登啊，刚刚开始坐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想要跟你做朋友。你讲特朗普欺负你，我拜登已经算你很给脸了哦。我现在拜登给脸你，我去到那一边，现在啊你不给脸我，我的债券现在你不要买啊！他妈的，我已经跟我的人民讲啊，现在啊，中国哦，你给我上位，我跟中国两个人做 friend。现在搞到啊，现在我的债券你不要，你还要丢出去，你还要外面卖掉我的债券，他妈鸡蛋糕！你以前叫 brother， 我叫你 brother， 现在我拜登上了过后，你现在把我的东西卖掉去啊！他妈鸡蛋糕！特朗普不要跟你做朋友，我现在跟你做朋友，现在你都不要给脸我现在上位，你都不要来 support 我啊！他妈的，打过！啊，现在打架了。原本拜登他是要反特朗普的 foreign 外面的 policy， 现在搞到啊，拜登讲他妈的，所以讲几个月前，当拜登讲这什么 ，The Chinese is eating our lunch， 他妈的，我们啊去学校带4片面包去，那个中国人不单只是大吃，连买我的面包他都要讨去吃。他妈的，原本是讲 support 的，现在搞到啊没有玩了，不要玩了。现在2个人屌臭了，是在学校啊幼稚园啊打架了，你明白吗？妈的，我不要跟你做朋友，他妈的，谁人现在要跟我做朋友的过来，你不要跟他做朋友，你跟他做朋友，我今天没有跟你朋友做，你讲清楚先啊！你要拿你自己选，而2个圈子，一个圈子只有2个位罢了，一个里面一个外面，你不要搞清楚，你现在你要站里面还是你要站外面，你搞好清楚。说现在。美国又印刷钱，因为做什么？因为现在他们买债券，他们不要我的债券，现在我没有办法，我要印钱，因为我要拿过去要还，我的利息要还。原本是要顶抗外面的，那你知道，连买里面的人也要反他。现在每一个人拿到那个现钱 ，helicopter money， 我们马来西亚过分啊！你们不知道啊，美国拿了1年多，一个人美国人拿1000多块啊！谁人知道这件事情的 helicopter money 的话，你写 helicopter。好像是到这个月还是10月啊，没有 helicopter money 了。美国人一个月拿1000多块美金，就是等于我们马币一个月拿5000块啊，你知道吗？不是夸张啊，是吉林才够夸张，你知道吗？1年多美国人天天每一个月不用做工都可以拿1000多块啊，美国假来了，因为这什么？美国人拿了1000多块，还不要去做工，搞到失业的人一大堆，因为他不要做工，他有1000多块，他怎么要做失业？现在那些人哦，拿到这些钱哦，屋子又不用供哦，钱又拿了哦，你讲啦，他烦不烦？他1400块啊，78%就是等于他存800块、900块在银行里面，他不要动，你知道吗？他去拿来买股票，现在这个股票完全是泡沫了。泡沫到不懂要怎么样泡沫，所以讲今天呢早上的时候啊，股票太恐怖了。住大屋子都拿1400块，供东西又不用供。现在到企业，现在失业的人一大堆，公司现在越来越找不到员工，喊尬了的，这个是喊尬。不是小的问题啊，这个是很领超高大问题，很恐怖的东西。因为叫什么？7月 moratorium 完了，7月1400块也没有拿了，8月、9月、10月好像是什么？这个1400块他们拿到几时啊？好像是拿到7月什么？你们给我知道一下，我可以给你讲一样东西啊。美国这一个是真的 big war。big war， 现在啊不知道要怎么样收场了。昨天跌900点，然后回到去700点 Dow Jones， 很够力了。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，印尼咖喱啦，现在中了咯。不要讲哥哥没有跟你讲啊，不要讲安哥没有跟你讲，不是我开心啊。我要讲的东西是我们老早都已经知道了，人就是这样奇怪的，老早跟你讲你不要听，等到发生事情了的时候你才来讲。所以讲今天呢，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，你有现钱，我不懂你要怎么样做了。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，美国人现在头痛到股市跌，放钱在那边又不稳定。他们讲什么？美国的股还可以推到去9月、10月。据说你推到9月、10月过后你要怎么样？房地产现在的价钱呢，可以有8个月、1年可以翻倍了。一个房地产300千变600千，在美国单1年罢了。
所以讲现在啊，已经是泡沫到不懂要怎么样泡沫，因为人家每一个月拿1400块，一个人拿1400块嘞，几个人的话呢，我还要做工啊 brother， 我一个人拿1400块，2个人拿1400块，我2个男朋友女朋友拿2800块，2800块美金等于马币啊，差不多整1万块嘞，这一轮真的是假烂了。美国股市烂了先，房地产接下来就烂了，他宁愿糟糕就是什么，把自己的肉切掉。痛，不相信，我知道痛，因为我知道美国更痛。中国啊，我们现在很痛了啊，你再见啊，你都没有还啊，中国你现在很没有钱是吗？中国讲是我很痛，可是我知道美国更痛。美国大鑊，中国好吗？中国不好，中国收入没经济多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日本有问题啊！现在日本是拿最多美国债券的，也是 all in， 这是真的是够力的。日本是现在全世界买美国最多债券的一个国家了，以前是中国有排名的，拿第一的，现在啊中国没有排名了，所以现在是Abenomics， Abenomics 又是另外一个故事了，哇啦喂 ，Abenomics 也是一个很奇怪的东西。现在是讲做经济啊，虽然懂 Abenomics Abenomics 也是很大陆。日本已经很多年 stagnation 了 ，stagnation 这个意思就是说经济不上不下，已经定在那边了。然后过后呢，不懂要怎么样啊，拿一个人死了啊，进去医院里面吊住水啊，然后就那个心脏这样的，这不是什么？快点，拿那个 jumper cable 拿来，喂，砰，滴，jumper，砰，滴。Abenomics 有感觉，现在有感觉，砰，所以日本他的国家 Abenomics 搞到他拿所有的钱在外面，就好像德玛西一样。日本的财富是在外国，不是在内国里面，因为整个世界最贵的房地产就是在日本啊。你明白讲什么意思吧？这没有救了，除非有其他的国家比日本还要高就还可以赢。到这个境界，我跟你讲，经济现在不三不四了。我们人要怎么样保护自己，这个才是重要。要怎么样保护自己的钱财？你有钱你一定要跟我学，我没有骗你的，我不是跟你闲嘎的。你有钱你一定要跟我学的，买债务，什么债务？不动产的债务，怎么样买？你现在你不买，如果你拿不到，你想要听免费的话，你们要学的话写888 free 在这边，只有我这个 link 你们才可以拿到 free 的罢了。Anyway， 我们来讲这个 Q&A 先。Peter Lau 昨天网上问 What is your opinion about Sarawak property？ Sarawak 不是不好，如果来讲你讲机会的话，我就问你一句话咯。Sarawak 的锅浓面是1碗几多钱？吉隆坡的锅浓面在新山、在福永、在Seremban等等这些地方锅浓面完全不一样的。Sarawak 的通货膨胀太少了，如果来讲可以的话，进来吉隆坡买。像你讲，老师，如果要讲吉隆坡没有人呢？我不是人哦。我们有3万多个学生，我不是人哦。你想要知道怎么样的话，在哪里买的话，你就过来咯。我的师傅每天跟我讲，上来吉隆坡买，我就死在福永买，因为有福永收。是，虽然我买了过后我赚钱，可是不够吉隆坡快，就是等于说你有1块钱，你要投在福永，可能你拿1.2块，可是你投在吉隆坡，可能你拿2块钱，你这个时间你可以赚更多。你10年一下子就到了 agree 吗？ agree 的话你写 agree。 全信师傅 can you tell about how to keep the value of currency value you do not keep you hedge， 不是 keep， 你怎么样去抵抗这一个我们叫做货币的衰落。货币的衰落没有人顶的，只是去赌罢了，你明白吗？就是等于说你拿那个货币去赌其他的 instrument 给它赚多，因为货币会跌的。当通货膨胀来的时候，货币一定跌的，所以货币不可能起的，因为有通货膨胀。所以这个东西还是一套逻辑，可是很多人不明白。可是你买债券就不一样了，你买债券你是买沙灰砖铁铜。如果讲你要学的话，写888 free 在这个底下。Augustine Tiong 问 Why the bank didn't buy the debts？
银行不买债券，不买美国的债券，因为什么？你要知道为什么人家相信金？人家相信金有很多个原因啊，人家相信银行有很多原因啊。相信金跟相信银行是两回事来的啊。相信金它有5个到6个 property， 你相信金因为有6个原因，你相信银行有3个原因。这么人家相信钱，这么人家相信银行，银行其中一个我跟你讲的就是信用 ，alright。这样如果来讲银行印的钱出来，那个信用没有了，银行自己本身都不相信债券了，银行去买谁的债券？政府的债券。当我不相信一个政府它的政策整天印刷钱的话，开始相信就没有了。所以讲也是因为了这样子，银行丢钱啊！不要，我不需要你的钱了，我不需要。州政府你不要再给我钱了，因为人民已经一大吨钱了，乱花，担心什么？7月这个月一开的时候，没有再给1700块、1400块、1700块美金的时候，这些人啊，早顿他们有钱，其实他们花更多在哪里？在不动产丢咯，股票丢咯，他们 expect 很多 default， 就是一个灾难会来，所以银行不敢再借钱，所以讲 Wells Fargo、JP Morgan Chase 银行还有 Citi。3个银行完全停止不再借 personal 的 financing loan 够力了，这是歹路，这是真的歹路。这一次我可以跟你讲一样东西，是很肯定的歹路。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 ，Augustine。接下来 Ben Dan 问 which area property good to invest？ Ben Dan 如果来讲你要知道的话，它一定要有基本的5行，一定要有什么 live work play health and study。这样如果来讲你一个区有3个，你知道未来会来到2个，这样就没有问题了。我 AW 讲的东西，我用我的人格、我的名义跟我的生命来担保你们那个100万，只要你要懂得怎么样。我可以跟你讲你是买对跟买错那个分别很大的，一个左边一个右边。房地产你最好不要买错，你买错你很歹路